哎，大家伙早喽！1月6号，星期一，新的一周，天还特别黑，下雨了，已经跑了10多公里，雨还挺大的，特别冷，0度，手指头尖已经没感觉了。正好今天想跟大家聊一个话题，周末的时候一位观众发评论讨论，就关于运动员、普通人、爱好者，说如果是普通爱好者，有专业的教练按照运动员那样练，是不是会更有机会？一会儿跟大家聊聊我的看法。等再亮一点，太黑了。今天这雨有点大，镜头肯定会有水，咱们尽量直奔主题。观众说了什么呢？观众说和朋友讨论，说如果普通爱好者有专业的教练按照专业运动员那样带，是不是也能出很棒的成绩？然后我的观点是这样的，就是不能否认普通人中有天赋的选手，有能力的选手，在有专业的指导下、专业的训练下，是会有很棒的成绩的。但是呢，大多数普通人其实和运动员比还是有区别的。我们总说人跟人都一样，全靠努力，但是其实我觉得不是这样。就运动员是经过选材的。你看，你小的时候发现自己身上有某些天赋，或者家里人、学校、老师发现有某些天赋，然后你肯定会更多的去往有天赋那个方向去靠。慢慢的，这些人就被筛选出来，然后去做了特应的工作。比方说身体的基础，然后恢复的能力，能不能吃，能不能睡，会不会一吃就长胖？哦，野口先生，野口さん，来到久しぶり，来到。好久没有见到野口先生了。你看下大雨，大和先生已经回家了，应该今天在大本城认识的人就碰见这2位。这运动员是，你说俗点就是能吃能睡，然后不长肥肉，或者不容易长肥肉。就是他身体还是跟普通人不一样的。然后我给那位观众的回复比这个简单，我说普通人承受不了运动员那种训练，所以就不存在这个假设。还是我之前听别人说的观点，就是人们想成为吉普乔格，但是没有人想过吉普乔格的生活。我可以再多说一步，人们都想成为优秀的马拉松运动员，但是并不是你想不想过的那种生活的问题，是你过得了过不了的问题。大多数人是过不了的，就让您脱产去训练，按照运动员那么练，基本上我拍脑袋说10个人里可能有8个都承受不了。你就说从小练也不一定能承受得了，要能承受得了，可能您就是当年的体育尖子生了。那学校400、800运动会，那都是您是冠军了，对不对？就像那时候我们考体育中考，有的同学他就能每天回家做完功课，还能跑个1、2千米，然后最后人家体育中考1000米能跑进3分钟。那我也想每天做完功课跑了1、2千米，我跑不了1、2千米，跑7、8米就累得不行了，对吧？你说靠持之以恒能不能慢慢跑，能跑1000米？我觉得能，但是可能人家能坚持下来，或者说人家持之以恒不需要付出那么大的代价。就比方说吃饭和睡觉这个事儿，你看我们见过的观众，我记得特别清楚的一位，肠胃不太好，然后吃的也少，男性就很瘦，那这种就不太适合去做专业的训练。还有就是像我不太能睡，就我从小时候是觉少，就睡得少，我也不睡午觉，
到大了以后呢，现在随着年龄增长，睡眠质量就会下降。那这种人肯定就不适合去做运动员呀。你说运动员早上起来练完一个强度，你就算他脱产不上班，说回去命令你睡觉，睡1个半小时，然后起来吃午饭，吃完午饭调整下午做力量训练，到傍晚再去跑步，然后要求你晚上9点半又能睡着，这真的不是谁说做就能做到的。擦一下麦克风啊，就是你有那条件也做不到。还有你看专业运动员接受的按摩，就是那种程度的按摩，一般人你可能都承受不了，可能专门去做过专业的运动理疗的小伙伴们有体会，对吧？另外就是吃，你说你按照运动员那么吃，很多人是坚持不下来的。可能马拉松运动员还稍微好一些，是个杂食性的饮食。你看那个有公斤级，就有体重级别的运动，在赛前饿的都哭，运动员。所以我还是再说一下我的观点，就是专业的教练带专业的运动员去训练的办法，如果把这运动员换成普通人，能不能出更好的成绩，肯定是要比自己练强的。但是你也练不可能按运动员那么练。有时候大家听说这一个运动员一个月700、800公里、900公里就不过1000，好像没什么。但是呢，人家那800公里的组成跟咱们这800公里的组成是不一样的。咱就不说别的，就我知道的，比方说不管是非洲的运动员，还是就像我国的运动员，都是有40公里的大课的。像我们普通人基本上不会有自己的40公里大课，对吧？而且还要求速度呢。还有就是能不能吃苦，比方说你看他今天真的挺冷的，我这个2个手现在从第2个指关节开始就没感觉了，就针扎一样的那种疼的感觉。那我可以出来练，那有的小伙伴可能不能出来练。那运动员看我就跟我看不能出来练的小伙伴是一样的，他都是有差距的。这差距不是对错，他就是你不适合干这个。否则的话，你说大家要都一样上学呢，都应该成为科学家。那为什么有的人，他一看这题目他就知道怎么做，有的人你跟他讲掰开揉碎讲也不明白。他每个人发光的点不一样，我觉得人最重要的是找到自己发光的点。就像前2年我还老跟自己的跑步的能力、技术动作抗争，我说我要想办法提升步幅。现在我也想开了，不是说我放弃了，是我还是会努力，但是我承认自己的平庸，可能是一种变化，一种随着年龄带来的变化。那天我看跟大家分享的那个在肯尼亚训练一个运动员30公里的课，说一开始鞋里就进石头了，跑完以后脚上一个巨大的水泡，要我们平常人进一个石头就弄出来了。我今天开始跑的时候鞋里也进了个东西，但是呢我也就没脱，只不过有小窍门，你这东西不严重的话，你在里边动换，让那东西敲到脚趾头尖前头去，成功了就没事了。我经常跑着鞋里进东西，一开始不行，一开始真的不行，后来慢慢就能忍了，这也是一种变化。所以我依旧还是那个观点，对普通爱好者，就哪怕你跑到2小时50，可能需要更多的是坚韧不拔的毅力，不是太多的科学的指导。这是我的观点。当然如果有科学的指导更好，但是这个可遇不可求，因为运动里的科学其实是针对不同的人是不一样的。
不是一个教练输出的东西就适合所有人，他得了解你，但是了解你其实是很难的。我们可能很多人活到像比方我马上40岁，也不够了解自己。刚才天微微亮说，石川先生在这个土路上，他总在这个土路上跑。再跟叶赫先生打个招呼，我今天要往回跑了。今天本来计划看能跑30的，但是雨实在太大了。哎，到了，估计上。哎，1月6号星期一清晨7点半了，训练结束，25公里，平均配速5分05，心率135。中间碰到大河原先生，好几天没见了，聊了好久。然后后来还碰见了野口先生，差不多就是一开始几公里匀速，然后中间慢一点，后边几公里稍微的快一点。主要有时候不在公园里的时候有那个红绿灯，看见红绿灯马上要变了，或者感觉快变了，就想赶紧过去。行吧，今天跟大家简单聊聊。你看这么练完，今天这个温度，就说 B 口音的时候，嘴都有点闭不上，腮帮子都不灵活了，手也冷。然后刚才碰见大河原先生，大河原先生也说，现在他没有目标赛事，就是去喜欢马拉松，享受马拉松。他跟我聊一聊今年他的各种比赛的安排的特别的满，说各处见朋友，各处交新的朋友，就是这样。我们就日复一日努力的在自己能承受的边界范围内努力训练就好了，行吧？那这么着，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，咱们明天再见。